杜老师，有一件事儿，我其实一直想问你来着。请问，你是易经吗？ 你好歹回个话吧你，就算不想承认，你伪装一下也行啊，何必这样呢？难道跟我多说一句话就会得瘟疫一样。你走你的路，我坐在这里又没妨碍你。但是，请你不要一直站在我跟前，也不要一直烦我，好吗？哎呀妈呀，苏老师，你说你这说的都是哪儿跟哪儿啊？ 刚刚是你走在我前面，我在后面。现在是你坐着，我在这儿站着。坐完这只椅子是你先站着的，但这路总不是你修的吧？我爱站在哪儿站在哪儿，你你我乐意就行。你看啊，一金呢去节目访谈的那一天，我在电梯里面遇到了你。一金的新歌用的是王献之的典故。 而我跟你刚好探讨过这些，这肯定都不是巧合。毕竟是谁啊？嗯，算了，没事儿。要不还是我送你回去吧。 你说你一直那么坐着也不是个事儿，对吧？天呢，快黑了，你也要吃饭呢。你在等人接你吗？这一个人傻等你也无聊，对不对？我可以陪你说话、啊。你是不是觉得你自己这样还挺酷的？ 真哭，真哭。你怎么找到我打工地方的？乔英看到了，告诉我了。我今晚约了大家一起吃饭，你至少跟大家吃个饭，把话说清楚吧。没什么好说的，临时走是我不对，但我真的没精力玩乐队了。你跟我实话实说，你是不是遇到什么难事了？没有。 我能有什么难事？你别再跟着我了！我最后说一遍。 你不冷吗？好像在这儿坐了一会儿，是有点冷啊。你还先回去吧。你不饿吗？ 这是我男朋友，我们在约会呢。苏老师，苏大山，你老行行好就陪我演了这出戏了吧？啊，谢谢。我还没演这出戏呢。嗯。三小姐。 请你自重。哎，饿了，这脑子饿糊涂了，这人。